各位观众朋友晚安，欢迎收看有话好说，我是胡新平。今天有话好说呢，要关心两个跟您荷包有关的议题。第一个议题呢，就是企业的加薪，有什么样的方式跟手段可以让企业的老板心甘情愿的把钱掏出来跟员工一块来分享呢？这是我们今天第一个关心的议题。而今天第二个关心的议题呢，是劳动部呢在最近呢要研议一个关于生活工资这样的一个概念，而这样的概念对于我们的劳动市场究竟会起什么样的作用呢？对于您的荷包是不是有机会可以追得上物价的水准呢？这是今天我们两个有话好说相当关心的议题。那么在节目开始之前呢，我们先来介绍今天到现场的特别来宾。在我右手边的这一位呢，是劳动部劳动条件以及就业平等司的司长刘传明，刘司长，刘司长你好。主持人还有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好，那么在我左手边的这一位呢，是中央大学经济系的教授刘邱俊荣，邱老师。新平好，大家好。好，今天呢我们在有一位是稍微略有乔装过的，是23K 的青年代表，我想这是很多人的心声，也是很多年轻学子们呢今天非得看这一集不可，看看他们是不是有机会突破23K 到 36K。来到节目的是董姿颖董小姐，你好。你好，主持人好。你好。那么再来要为您介绍的是工作贫穷研究室的主任洪静书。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晚安。好，那待会呢还会有一位工总的常务理事何宇何先生会到节目的现场来和我们一块来讨论目前这样的一个议题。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几年呢其实基本薪资都一直有所调涨啊。那么究竟基本薪资在工资的部分调涨的状况是如何呢？我们待会会做进一步的介绍。我们先来看一看最近谈到的劳动部所谓的基本工资这样的一个议题，在七月份的确定已经要调涨了。那么究竟又提出一个新的概念，就是所谓的生活工资。生活工资是什么呢？究竟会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先来看一段影片。今年四月份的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1.65%，为近14个月来最大涨幅。面对物价飙涨，基本工资会不会调涨？劳动部长潘世伟回应，今年七月基本工资月薪已经决定调高到19273元。潘世伟也指出，台湾劳动市场小，跨域工作的情况多，将召开座谈会讨论分区基本工资议题。区域性的差异。那么台北市想调，中南部不一定会想调，所以我们才提出来说，那我们是不是找大家来研究一下看看。不过对于分区基本工资，北高两位市长都表达反对。高雄市长陈菊认为，工资分区会加速贫富差距，也让南北差异更严重。台北市长郝龙斌则认为，全国工资应该一致，基本工资应该是最基本的标准，并不适合啊。在各县市有不同的标准，只会造成台湾社会更加的对立，然后南北更加差距中更加的拉长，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千万不可以，我也绝对反对。面对反对声浪，潘世伟澄清是考量区域消费水平差异才提出来讨论，目前还没定案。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因为在今年七月份的基本工资要进行调整了。不过呢，我们的基本工资似乎变成了一个天花板吗？它是不是变成了一个22K 的一个天花板效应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几年来基本薪资在调整的状况。首先呢，我们看到了从86年开始呢，从15840块逐步的调升，那么到目前103年的七月份呢，预计会调升到19273块钱，这样看起来呢，这几年下来呢，薪资基本薪资是调整的，调整了大概在4000多块钱的水准。但是有一个更重要的数字告诉我们，其实呢，我们的实质薪资水准是倒退到14、15年的状态。换句话说，我们的荷包这几年来是没有上涨的情况。所以我首先就要请教一下司长，我们现在提出了一个在基本薪资之上的一个所谓的生活工资，这样的一个概念，有没有办法把这个突破这个22K 天花板的这样一种可能性呢？甚至全面带动这个薪资调整的机会呢？我想啊，首先我先跟各位观众报告，就是说，对于全国性的这个基本工资，我们还是依照劳动基准法规定，由中央制定，报行政院来核定了。并没有打算说要制定这个分区的基本工资，这一间我首先要做一些说明的哈。那第二个就是说，有关生活工资的概念啊的提出啊，
是希望能够集思广益，大家来做讨论。在美国跟英国的经验啊，他们在各州还有各个城市，他们有定所谓的生活工资的这种做法。那当然，生活工资它不是跟基本工资一样，它是建立在基本工资之上，啊，希望说在基本工资之上建立一套这个生活工资的一个模式，参考当地的这个生活物价的水准，去定一个优于基本工资的生活工资，那这样子能够满足一般劳工的这个生活上的一个所需，所以它基本上它跟基本工资的概念是不一样的。那当然，刚刚主持人有问到说，是不是会带动这个企业的这个薪资的成长？其实我们很关心的就是说，当然依据美国的经验上来看的话，它是由政府部门所雇用的人，或者与政府部门有契约关系的这些，譬如承包政府部门的这个厂商，另外还有这个政府补助的一些事业单位，去带动这个生活工资的调整。那如果这些厂商都有遵守这些生活工资的话，我相信不管他的事业主体或者是他的一些周边的事业，也会相对的带动整个企业的调薪了。那当然，这个是需要我们集思广益，大家来讨论一下，也借重其他国家的经验啊，来看看有没有办法来推动这个生活工资的做法跟概念。那司长刚刚特别提到其他国家，他们怎么样去订定所谓的分区基本工资的状况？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国外的例子。以加拿大来说，它是各省啊，他们都有制定他们的基本工资。那么在最高的是安大略省，它是每小时的基本工资呢是304块钱。那么最低的薪资呢是安伯达省，它是275块钱。在美国的部分呢，它也是同意让各州呢可以联邦政府来订定。联邦政府定了一个中央的基本工资，但是各州可以订定他们的基本工资，而且是以最高的为标准。那么最高的是华盛顿州，那么是281块钱的时薪。那么联邦的最低工资就是最低的这个标准必须是218块钱。不过华盛顿州可能这跟他们的州政府这跟这个中央所在地已经有关系，所以呢，他在也有一个这个，就像司长刚刚说的，他可能有一个带头领头羊的一些作用，作为一个标准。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看其他国家的部分，在看到的是日本的部分，它是中央制定一个各定，中央有一个标准，各地有不同的工资。那么当然可理解，东京是最贵的，它的时薪呢是258块钱，冲绳呢是九个县市呢是最便宜的，是197块钱。那么在中国这么大，上海的薪资是最高的，它的时薪呢是82块钱每小时。那么在海南省的部分是时薪是48块钱。接下来我就要请教一下邱老师了。好，美国这么大，加拿大也这么大，中国也这么大，对，台湾也办法这样子定分区的工资吗？到底这样的标准要怎么样定？它的差异性会很高吗？好，当然哈，刚刚主持人已经讲得非常清楚哈，台湾基本上是一个幅员不大的地方哈。如果中央有一个基本工资，再像各地区又有所谓生活工资的概念哈，那事实上对于厂商来讲，他到底要用哪一个标准作为他的门槛哈，所以去符合这个规定，我想这个某种程度是不容易的事情。那我想这个先谈一个概念的问题哈，那概念的问题就是说，这个劳动部提出这个生活工资的概念，基本上是为了要因应每一个地方所谓的可能生活条件或者是物价条件不一样所制定的哈。但是我觉得这有点本末倒置了啊，所以本末倒置就是我们一天到晚在讲政府应该要做的事情是促进区域平衡啊，想办法让这个南部、中部、东部发展，对，差距啊，所以应该是从这个地方来着手哈。然后我们毕竟不是一个幅员很大的地方，然后你去让每一个地方去适应现在的条件，事实上对于我们想要发展的那个区域平衡的概念反而是一个背道而驰的政策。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在台湾哈，这样的这个做法其实是没有什么可行性的。好，那么郭董呢最近也发出了豪语，他说呢要用26K， 鸿海绝对不会低于26K。那么当然这当中有一些小插曲。那么鸿海的26K 到底对于整个企业界来说，最近也有很多上市上柜的公司也陆陆续续公布了他们的薪资呢也有调升的一些计划，而且呢大企业呢调升薪资的水平呢一直都是比较有计划性的，小的企业有没有可能也有机会来跟进呢？我们先来看看郭董最近的谈话。
鸿海董事长郭台铭日前说，愿意买下22K 企业再调薪，却有自称旗下群创员工的梁小花贴出薪资单，强调自己也低薪。周一，梁小花被任职的群创找到，录音道歉，表示自己是高职毕业，第一时间并没注意到郭董讲的不应只领22K 指的是大学毕业生，原意是希望郭董先照顾员工，并没有抱怨或呛虾打脸的意图。当初留言的原意是希望郭董在照顾社会上其他人员时，是否也先以可以照顾为自己辛苦工作的员工为前提。而群创下午举行记者会，董事长兼执行长段行健、总经理王志超表示，梁小花态度平稳有诚意，为了避免他再受到干扰，才采用录音变声，手写声明澄清。段行健更强调，绝不会秋后算账。我们绝对不会对梁小花有什么秋后算账，我可以讲想都没想到过，从来没想过，更将来也不会这样做。而群创也指出，以大学毕业工程师来说，刚起薪就有37K 到39K， 而作业员含本薪、奖金、津贴，日班可以领到27000元，夜班32000元，年资越高还会调薪。群创所有的直接人员的平均年资是4.6年。所以事实上他随着他在这边的工作时间增长的时候，他的那个薪资还是会往上调。对于加薪议题，段行健也斩钉截铁表示会加薪，但是调薪幅度以及增加多少人事成本，因为牵涉1.5万本地员工，还需要时间研究，将在5月底前公布，追溯5月1号起生效。记者黄雨露、翰林、苗栗竹南报道。好，先为您介绍刚刚加入我们讨论的，这是工总的常务理事何宇，何理事。大家好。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在台湾的究竟我们的收入跟我们的支出是一个什么样的状况？而实际上这样的一个状况呢，如果落实在我们的所谓的新平族上面，他们又是怎么样使用他们钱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根据主计处的一些调查，这是2012年，那么全国所得收入对不起，最高的三个县市呢，当然是台北市，那么新竹市呢，因为有竹科的关系，所以呢他们缴税缴得多，他们的收入也高。那再来就是新竹县，这是台北市最高，还有新竹市跟新竹县。那么台湾地区呢，最辛苦的三个县市呢，分别是云林县、台东县以及澎湖县。那么当然在所得的部分，几乎呢最高的跟最低呢差了将近快一半。那么在支出的部分呢，最高跟最低也差不多是将近一半。换句话说，未来呢我们在制定生活薪资的时候啊，生活工资也好，生活薪资也好，原则上应该会按照这样的一个标准来评定。但是我们现场就有一个23K 的青年，他说啊，他们班的同学很多都是领23K， 这样看起来台北市有54364块钱，你大概还不到这样的薪水一半呢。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请问23000块在台北市怎么样生活？你的一个月的支出是怎么样进行的呢？我5000块要还学贷，然后5000块会寄回家里南部给爸爸用这样子，然后再5000块的房租。然后剩下的，因为我是23000再扣掉劳健保一些公司的福利，那就是22K， 然后是刚好，然后再扣掉这些，其实就大概剩下7000。那还有用的手机啊，吃喝，就是一餐在台北市大概就100块，那就是基本上就是等于全部打平，没有办法再另外多存钱。但学贷的压力，自己想要赶快早一点还完，所以就变得。这两年可能会这么紧，对。你会觉得什么样的状况之下，你因为你是高雄人嘛？对，我是在南部。可是你却选择到台北来，主要的原因是什么？我觉得台北工作机会比较多，但是他薪资的基本底薪其实是差不多的。那因为我的阶层比较稍微先比较低阶，对，助理开始，所以机会多，所以你会想要待在这里，因为南部也会是这个薪水。但是他跳的几率就不会那么高。那如果以后定这个所谓的生活工资这样下去，南部有可能薪水会比较低哦，跟台北比起来。所以我觉得你有办法接受吗？我没有，我觉得不要定固定的。所以再辛苦你就是要凹在台北就对了。对，好。记住，我们其实在这个数字看起来好像台北人很有钱哈，54000多块。但是事实上呢，这个是一个平均的结果。没错，就是说所得高的人去拉高了这些所得低的人。事实上，很多人，尤其
您的研究当中，很多30岁以下的年轻人，他们的薪水是远远不及这样的一个数字。您可不可以跟我们分析一下你的研究结果呢？现在目前我们看到，其实青年的贫穷化是一个普遍性的现象。就我们来看的话，其实我们一直在讲青年贫穷，其实某种程度是从失业这个部分有一个关联性。那从我的资料里面可以看到两块，也就是说，比较年轻的青年人，他的失业率高，但是他的失业周期短，也就是说，他某种程度社会就是不断提供低薪，那因为我没有经验，那我就只好就是屈就于低薪，所以某种程度不愿意屈就，他就会变成失业。那相对来讲，25到29岁这个年龄层，他已经有一点工作经验了，所以他的就业率相对是比较高，失业率比较低，可是他出现那个现象就是他的失业周期长。也就是说，当如果我的年资没有办法从我薪资反应过来的时候，他会觉得这样的薪资我根本没有必要再去付出劳动力。所以我们其实从这里看得到一个现象，就是说对青年人来讲，薪资是一个非常非常结构性的一个因素。那如果再回到这个表格来讲的话，我想其实我这边有一个资料可以提供给大家参考，就是说我们一直在讲，就是说月消费支出里面，其实月消费支出里面有一块南北差异占最多的，我发现其实就是一个叫做房租。我举一个例子，像房租的话，在台北市一年的要支出的部分是268,000，但是在高雄是138,000，所以等于一个月就一个月就差了10,000。所以如果我们把这个房租的因素去除的话，其实南北的物价某种程度差异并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大。对，所以如果回到来讲，就是说当我们一直在想说要定所谓的生活工资的概念的时候，那也许可能市长可以补充一下，就是说到底哪些指数我们纳入。如果我们现在要依照这样的一个指数去做处理的话，那我们会认为会产生一个逆分配的现象，也就是说对台北市因为生活消费比较高，可是相对是因为他房租的支出比较高，所以变我从企业那边拿到钱，我劳工只是过水而已，又转给所谓的房东和这些所谓的资本所得者。所以对于我们期待说透过工资的提升或成长去减缓像董事长这样子比较贫穷的一个，对啊，增加他的购买力，我觉得其实相对是非常非常有限的。那另外还有一个部分，我们其实所有的物价都有涨的现象，有涨有跌。那大家最考胜的食品，还有一个我这边的资料是休闲文化，也是南北差异非常大，这里面也隐含了一个也叫房租的因素。但因为我小吃店嘛，当房租不断在涨的时候，我就反应。所以某种程度来讲，我们认为生活工资这里面有一个非常非常必须要去考量到的，就是当我们的房价是一个不合理的因素的时候，我们如果贸然实施所谓的生活工资，某种程度对劳工来讲并不会有好处。嗯哼，龚总这个部分基本上呢是还蛮支持这样的一个做法。那么当然这个企业主各有各的不同的一些思考，龚总基本上的一个角度会因为这个南北的差异，因为这个是中央制定的嘛，可能未必是有一个强制性。那一个企业来说，它可能北中南它都有各个不同的这个分公司，那会因为这个生活薪资这样的一个要件会产生同工不同酬的现象吗？目前在落实企业的部分会是个什么样的状态呢？实际上过去在讨论基本工资要不要分期的时候我们在劳委会的时代讨论了好几次，但是都没有结论。原因是在台湾的服务员太小，面积太小，那人口密集度太高，过了一条马路就不同县市了，所以你无法去制定这个基本工资，过县市来定会造成一个次等公民的感觉。还有各县市的政府所长不敢定，如果定太高，他怕整个工商业流失，还有劳工失业率更高。定太低又被选民骂他这个县主管县市长无能怎么会定那么低的工资，没有信心，所以这个争议非常大。后来在劳委会讨论到最后都不了了之，认为台湾这个整个社会环境、居住环境不适于制定差别化的基本工资，因为跟美国不一样，美国是州法律决定一切，而且每州的幅员太大，你这州要跑到别的州去上班，开2小时的车子都还不大，所以因此这样考量结果以后，就不去定这个差别化、差异化的基本工资，也不能定。定了会制造社会问题，所以有倾斜的现象会发生，这是不适宜的。
那至于这个整个南北的生活差距，在都会型的生活指数一定都比较高，不管哪世界哪个国家，纽约、东京、上海一定比那个乡下的生活指数越高，因为它的整个费用包括说房租，可是台湾的房租是非常便宜的，因为台湾的房租不到你的基本利率，买一个房子你无法知道2%的这个租金哦，没办法。那是因为我们的房价太贵了。对，房价太贵，但是基本上你比较都会型区域，台北市房价又不是最贵，你比较上海、东京、香港、新加坡不见得，只不过是政府在房子这个住屋的策略上，新加坡用得很成功，就是社会大众住宅，还有香港，实际上香港很贵。他没有办法社会住宅，那上海是一样，东京也是一样，但是东京的成功是把整个交通往外拉出去，让你这一小时进来生活圈把它拉得很开，你可以买方便便宜的房屋，到市中心来上班，一下班坐着高铁一下子回去，太普遍了。那么因此我倒认为是说，实际上企业界都在评估你的获利率，实际上在都会型的企业，它的获利率一定会是比较高一点。但是我们工业总会也是赞成，是说基本工资要平等，但是在某些方面你可以用生活津贴或者说生活的补助。实际上很多企业已经这样子做了，你看哈，它的基本薪多少以外都有什么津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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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急补贴进去。但是目前劳工的看法是说，他一定会以为说他的基本的收入是这些，所以资方要附带平均一个人有4500以上的劳保健保费，还有职灾超过将近4500以上。我想劳动部的长官在这里很简单，超过一个人都基本要超过4500，那么还有健保补充保费2%，那这个整个时代的价值不一样，我们不能这样比喻现在年轻人的花费。最重要的一点是，你的收入多少，你的理财观念策略很重要。他也很想理财啊，可是他不瞒各位讲啊，不瞒各位讲啊，我年轻的时候也是从嘉义到台北来，我第一个礼拜我剩上185块，我吃了7天的伙食费用哦，一天只花30块，一个礼拜以后向老板借1000块，领薪水再还他。可是我也还要到台湾回去存钱啊，存到我能够自己出来创业，我完全是空手创业，我没有跟家里拿1毛钱，连创业、结婚、生子、买房子我都没有，我完全是空手来台北的。那这个是就主要怎么理财，这重要很关，对不对？因为社会上也有很多优惠的措施，你怎么去抓住优惠的措施对你很有利、啊、好，我们也善用一些社会工具。不过刚刚就像静书所说的，究竟什么样的一些标准会纳入这个生活工资里面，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说，我可能住台北，那我到新北市去上班，又或者反过来，我究竟是用什么东西来作为的标准？又甚至更远了，我可能是从新竹或是从桃园甚至苗栗，因为高铁很方便嘛，这个生活圈已经越来越方便了，这个差距变得这么小，我究竟用什么样的东西来做标准？我想首先说明一下，就是说我们所谓的生活工资，并不是说要中央去制定一个统一的标准啊，然后立法以后要各地方去做哈。那首先我刚刚这个何常务理事，还有这个刚刚我们这个侯先生所提到的哈，洪先生所提到的，其实我们是认为是说，像台北市为例的话，好，台北市为例，它事实上，那个郝市长所提出来的是说，为自己的这个所雇的这些临时人员，或者这些承包的厂商，它其实就是一个生活工资的一个概念。那提出来以后，大家也给他拍拍手啊，拍拍手。那会不会形成所谓南北的差距的问题呢？他雇佣的员工也是会有这种状况。那刚刚教授所提出来这个问题，不管是这个其他国家分区的基本工资，或者是我们生活工资的概念，这个都是一个问题。这是一个技术上必须要克服的问题。那当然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啊，会听听大家的意见。那其他的国家也会有这种可能会发生这种问题，因为跨州的企业也很多嘛，跨州企业有很多，那会不会产生同工不同酬的问题？这些都需要去再深入的研究，然后借鉴其他国家啊
的经验啊，来看看，然后能不能够顺利的推动这个生活工资啊，这个是我们劳动部目前初步的一个想法，但是要大家集思广益来讨论一下，这个到底要不要牵涉到修法的问题。老师，这个如果说今天没有修法，它可能就没有强制性，对，没有强制性，可能就宣示作用比较高。那但如果修了法呢，可能这个政策工具上跟手段上呢，可能它的复杂度又会很高。那究竟政府的部分该用什么样的比较快速的方式？您有什么样的建议跟看法？其实哈，我们大家所有讨论的这些问题哈，就都不外乎哈，包含谈生活这个工资也好。都不外乎是希望能够在比较短的时间里面去改善劳动条件，立刻拿出来钱就对了啦。对，其实要改善劳动条件，有非常非常多可以做的事情哈。那生活工资就像司长讲嘛，他现在是一个发想哈，那将来会讨论会怎么样，适不适合立法？我想现在谈都还有点早哈。但是就这个部分来讲哈，譬如说劳动部可以做的事情哈，包含了譬如说。很多的事情，举例来讲，像所谓非典型就业的这个保障，现在劳动部也很努力在做这件事情，对不对？那除了鼓励企业加薪之外，譬如说，我就不客气讲哈，现在连 OECD 这些富有的国家，他为了要改善这个劳动条件呢，他甚至都连最后的法宝都做出来了。他说最快的方式就是从现行体制上面两件事情，第一个要不要去调高基本工资？第二个要不要去强化工会力量？连这些 OECD 工会这么强大的国家都还要再进一步强化这个工会力量。所以我刚刚举了这么多的例子，包含加强社会安全等等。所以这些东西其实如果为了要改善劳动条件的话，现在可以做的事情其实非常非常多。那生活薪资的调整，说穿了，就像刚刚司长讲，即使你不强硬立法，社会上自然也有一个力量哈，包含这个地方行政首长也有一个力量在鼓吹这个事情在做，所以哈，也许争议最小的方式哦，就是也许让各地方政府自己去判断有没有一些适于各地的做法去做。但是除了这个以外，就是我刚刚提的要改善整个劳动的这个条件，还有非常多的工具用。这个其实我觉得应该把这个问题放在这个地方，好，这个我觉得才是一个比较重要的焦点。好，我们先来看看，因为这个地方首长愿不愿意配合，想不想做，其实跟他们的意愿有很强烈的关系。我们先来看看台中市长胡志强，他说基本工资不应该差异化，这其实目前劳动部的要件也已经确定了，这个基本工资是全国一致的。那在物价指数的部分呢，希望就是说，我们来看一下，好，请上一致性。对不起，就是台北市长郝龙斌啊，那他希望说是以物价指数上涨3%的时候才来调整基本工资，这样做是并不合理的。那么在朱立伦这个部分呢，他是认为说他是倾向赞成，就是说的确是可以定最低的生活薪资，不过呢一定要在基本薪资之上，绝对不可以低于这个标准。而且最重要的是说，要财富分配得宜的问题，政府不能只是说，哎呀，你一定要这么做啦，企业一定要这么做啦。其实应该从最根本的，就是调整财税的制度，让企业心甘情愿把它的利润分配给员工。这其实这个财税的制度就牵扯到修法的这个问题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在台中市的部分，台中市长他也是认为说要统一全国的标准，但是呢，如果标准不同的话呢，低的薪资恐怕就会成为次等公民。那么赖清德以及陈菊他们都认为，如果真的这么做的话，是并不利于南部在延揽人才，而且呢，南部也需要发展啊，那大家都要往北部好的地方去啊。那么不管是企业或是人力的也好，或是在人才的部分也好，这可能会使得南北的差距性来加大。金叔，你同意这样的看法吗？或者是说，您觉得说你是对于这个生活薪资的部分有更高的期待，或者是你认为说这对于贫富差距或是缩短南北差距有很大的帮助？我认为如果是照刚刚的那种所谓的分区这样的一个概念哈，生活工资加上去的话，其实我们一直比较担心的是会产生的一个人才的一个快速移动的一个状况，也就是说当大家发现就是确实现在因为北部的薪资高，所以我们的年轻人或者是的我们的劳动力其实有往北移的现象非常非常的严重。那如果企业本身，我们其实台湾很多是依赖所谓廉价劳动力的，那如果是这些企业看的是说，哎，某南部的工资相对低，企业又往南部移动的时候，就会产生一个现象，供给会失衡。一旦劳动力都在北部，但是企业都集中在南部的时候，我们认为其实这会产生另外一个问题，也就是说南部开始要喊缺工，那缺工要什么？外劳。所以我们认为其实这样的一个状况必须要非常非常谨慎的去因应。如果刚刚邱老师讲的非常好，就是说我们现阶段要调整的反而是平衡所谓的区域的差距，但是如果这个东西一旦落实下去，有没有可能造成我们的差距越来越大？大到就是说未来就只有北部地区其实是有办法
是自己哦存活的，然后中南部全部都要依赖所谓政府的资源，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问题。那刚刚其实龚总的何理事一直在强调一个，就是说，每次我们在算工资的时候，都在算说企业到底有负担了多少多少，其实都算得非常多哈。那我举一个例子哈，其实台湾的企业总资产大概有20兆，那每一次我们加，每次这样加的话，大概都是几百亿、100多亿，好不好？那如果这样的话，其实是1/2的差异。好，那我们再看一个资料，也就是说，其实为什么每次在谈工资这个部分，其实有大家都会去谈到的一个所谓的所得分配的不正义。现在最近我看到了一个资料，也就是说，企业的储蓄总额已经超过台湾所有家户总储蓄，企业储蓄达到1.3兆，台湾总家户的储蓄才1.2，这是一个快速累积的过程。所以我们其实整个创造的经济成长，某种程度都锁在企业。如果不透过刚刚邱老师讲的，或主持人大家提到的，就是说这些有效的工具，把这样的一个所得分配出来的话，台湾的所得差距永远就不会缩小。这其实就是企业不愿意分配他的盈余，不管是给他的股东或是给他的员工，他宁愿是回到企业主本身，他宁愿自己多缴税，然后他宁愿呢不愿意缴税，因为我们保留盈余，他的开设增资，然后这之类的哈。那他的目的呢，当然就是希望说，因为事实上我们有很多的政策工具都是帮企业来做减税的，我们似乎没有看到什么样的政策工具是可以鼓励企业因为加薪而可以减税的。我们有没有机会或是这样的可能性？当然这是跟财政部有很大的关系，好，那这可能跟金管会在查这个过程当中也有很大的关系。那最近金管会也蛮妙的了，他是说呢，我们要来公布一下这个低薪企业啊，就是你不是乖宝宝，我就要来这个给你公布一下这样的一个做法到底合不合适，或者是说这个企业还有哪些加薪的手段。我想先请教一下这个，因为这虽然是金管会说的，也蛮有创意的，但是全世界就只有台湾这样子首创啊。低薪是一种犯罪吗？或者说低薪是一种罪恶吗？需要被公布吗？这样您的站在政府官员这个立场，您有什么样看法呢？要回答这个之前呢，我想说先回答一下我们那个劳政的洪先生啊，他刚才讲到说到底是什么样的因素去讨论那个生活工资啦。那当然在英国的经验里面，它确实包括这个房租啊、税负啊，还有它育儿跟交通的这些因素都是考虑进去的了。好，那刚刚主持人是我问到说金管会提出这些创意的想法，其实最主要就是政府要带头促使这些企业界必须要有企业社会责任。那企业社会责任，那政府使用的一些政策工具当然是要在合情合理合法的范围之内去做处理。那当然金管会这种做法，我想他会提出来，大家会有所这个回应嘛，那到底可不可行，我想说这个可以值得金管会听听大家的意见然后再做处理。那刚刚教授所提出来，确实在劳动部门而言的话，事实上很重要一个观点，就是说我们要促使这个集体协商的能力的培养，集体协商能力培养，对工会的组织跟集体协商能力的一个培养，那其他国家的经验也都是这样子。他的基本工资虽然有定，但是他的一般的这个工资水准，都是用集体协商的力量去促使他的。另外就是刚刚讲到非典型那个部分，确实我们知道派遣，大家都常常说派遣是低薪化的一个。元凶，我没有讲了哈。那现在我们也很负责任的，赶快把这个派遣立法出来。里面很重要一个观点，就是要一个均等对待原则，也就是这个同工同酬原则，一定要把它确立清楚。这样子的话，会促使整个低薪化的情况啊，获得一些改善了哈。那当然还有提升这个劳工的这个竞争力，他的技能水准的提升啊，也是促使我们。薪资成长的一个主要目的了啊。那当然，政府各部门都有想尽一切办法或者一些政策工具，去促使这个企业加薪。那当然，各界有很多回应了，我们期待大家来集思广益来处理这个事情。谢谢。那个，对，请说。我就认为台湾的教育失衡嘛，因为93%以上的同年龄的都上大学，但是93%里面有40%的能力，因为学用落差的关系，
他的能力可能只有高中职的能力，所以因此每个人都认为说我都是大学毕业，应该要领大学的薪资，那就造成台湾产业结构的问题了。因为台湾96%以上都是中小企业，那台湾的大型企业实际上都是代工业。台湾没有办法制造飞机、卖飞机、卖轮船、卖卡车、卖巴士，重工业完全零。台湾的资源完全依赖国外进来，自己完全没有资源。台湾都依赖整个国外给你订单来代工，如果不给你订单，那就没有工厂就无法运转。最近5年来，台湾投资机器是买纳是负增长非常大，这是很严重的问题。这个如果连续10年、20年这样的差距拉大的话，整个制造业是在台湾会弱化，而且整个就业是有问题的。一个国家是要机器的投资要高于其他的投资才对，但是这5年来，我想我们的邱教授在经济研究里面4年负增长，对，负增长很严重啊，而且差距很大，不是只有负增长。那因为这10年来，我当然今天不讲说薪水怎么样，至少资方在劳动力成本上提升了23%。因为理由是什么？劳健保提高。劳保会提高，健保会增加，不过这应该是社会责任的一环吧，这个是社会的一环，没有错啊。但是因为就是你的产业结构不是制造品牌，不是卖整个成品，你完全是代工业，代工业设置于全球化的订单的分配跟全球化压低价格给你的，不过这个也是牵扯到产业转型的问题，竞争力的问题。我想邱教授很清楚，最近5年来台湾的附加价值很低，非常低，对，非常低嘛。那附加价值非常低，如果要一直，当然大家都希望给高薪资啦，因为台湾人很有感情嘛，不会说完全无情无义的。那么这样子，如果我一直增加工资的话，你的附加价值已经那么低了，你无法竞争力。不过台湾的人才外流啊，我们是高于印度的啊，所以在整个的人才结果，台湾的人是有能力的，也是好的人才的，可是我们的企业却留不住，这其实跟他们低薪化事实上也是有关系的。这个问题就会出在啊，产业结构没有反转过来。假如产业结构反转过来，从如果今天进入生物科技业，我想没有2.6K 的，我想这样子。好，我想和刚刚何理事已经把所有关键的问题谈出来了了哈。那其实也不要完全怪教育了哈，因为当初哈这个劳动供给面呐，我们当然都是当初是期待我们的产业能够升级哈，所以我们希望这个配合这个趋势，培养更多高级的人力哈。虽然我们说看到也许很多大学毕业生他能力不够，但是整体而言那个数字比起10几20年前当然是好多的，是好多的。所以这方面的努力，在劳动供给面的努力哈，政府做到的。那现在剩下就是劳动需求面，就是厂商这一边哈。刚贺理事非常中肯的谈到了这个产业结构的问题哈，刚我们先谈这个金管会哈，但金管会要做这个事情，我也不反对了，只不过是说哈，政府得去想一想哈，你都一直去抓这个低薪企业，那你就刚刚何理事讲了，那你有没有想到低薪的原因在哪里哈？那就政府而言哈，我要这样讲哈，政府包含到今天为止，经济部还一直在想怎么样去这个做转业这个产业转型哈，这个升级的这些事情，要向这个国发基金拿钱，要做很多很多的事情。那我只讲一件事情哈。政府对于这个促使产业转型这件事情，当然做了很多的努力，很多的这个计划都在做这个事情。那有没有效果呢？对，但是政府所有的这些政策，如果都是给胡萝卜，好，没有这种优胜劣败的淘汰机制，让这些没有竞争力的厂商永远存活在市场上面，没有感受到竞争的压力，或者保护。对，所以这种情况永远我们的这个谈这个产业结构的转型是没有用的。好，所以站对资方来讲，我们都希望这个是劳资双赢嘛？怎么样劳资双赢？产业结构升了起来，好，然后这个老板赚得多，员工可以拿得多，这个是我们最希望的结果。结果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就像何理事讲的，我们的附加价值这么低，我们现在的生产结构，这个整个全世界的供应链切得这么细，那自己的这个厂商都在做杀价竞争，所以对成本的介意程度就非常非常高。好，那刚刚何理事讲的有点，其实我也不是很同意了哈。譬如说刚刚你说劳健保的这些成本。
全世界各国的厂商其实都有这个成本，中国大陆也是一样，都是一样。所以真正最重要的问题就是说，政府怎么样去想，不要老是只是想公布低薪企业而已。你这个产业升级怎么样去把那个优胜劣败的这个机制也有了。金管会又推出个指数，就是最优 OK 的100家企业，我们也可以给他一个调薪企业100家。对 ，OK。所以这个机制设立怎么？提的就是说，实际上五年来，整个获利率的企业是下降的。原来整体的获利率5.6%，到去年是2.8%，并不是说获利一直扩大，并不是这样子。那刚才他提到银行的存款率，产业界的存款率，但是因为我们现在整个社会的消费是负成长的0.8%，负0.8%的消费，那这样子就让整个社会的动力啊停顿。动不起来，大家都不消费嘛。那不消费的话，大家的储蓄也很高，个人所得储蓄也提高很高。那这样子的社会的动力就不足。动力不足，产业界要投资要推动，或提高薪资要做什么？实际上能力真的有很大的困难。不过看来企业界如果多加薪的话，应该大家手上钱多的话，应该可以刺激一下。对，就是鸡生蛋还是蛋生鸡的问题了。对，没有错了。但是这个问题就发现到。实际上，在整个，因为整个台湾代工业太高了，大家在不可预期的订单来源之下，就会用津贴去补贴。实际上，我如果订单一进来，我就用很多津贴，交通津贴、生活津贴、年终奖金、年终奖金一直补。宁愿给的是奖金或津贴，不愿意变成常规的。半年都没订单，他还是要压付基本的薪资撑过去。就是问题，台湾处在这个很变动力。不稳定性的订单太严重了。我想其实哈，刚刚何女士她确实讲了一个，就是说台湾现在目前因为薪资的关系，不消费的状况是越来越普遍。那其实包括我跟邱教授一直认为，就是说因为我们的消费停滞，因为我们的不敢消费，使得我们整个台湾的经济某种程度是形成闷经济最大的一个主因。所以工资它本身会跟消费本身会带动这样的关联。所以为什么我们一直坚持说基本工资必须要调整到一定的额度，某种程度是要促进这一些所谓底层的这些劳动者，因为他的薪水低，他的收入低，某种程度你增加了部分，他其实都是转成消费出去，所以他还是回到市场里面，是对经济有正面的帮助。那刚刚何女士一直强调，就是说这段时间我们的政府包括就是说企业的成本提高，刚刚提了一个数据有23%，看起来非常高，可是我们不要忘了，就是说我们政府不但除了就提供所谓的廉价劳动力外，我们的税也是非常局势最低的，包括从盈利事业所得税从25%瞬间两年到17%，这个降低的幅度是多少？33%，这远高于这些所谓企业的一个薪资调整的一个幅度。所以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就是说刚刚其实确实何女士提到一个根本，就是我们的产业为什么没办法转型。我举一个实际的例子，现在目前包括足迹总处调查的企业缺工的状态里面，需要大学学历以上的比例只有19.9%。我甚至举个例子，不需要学历的都远高于这个大学以上的学历。好，这代表一个现象，就是说因为我们的企业某种程度它就只需要一个所谓中等学历者就够了，就够了。那我们应该刚刚邱老师讲蛋生鸡鸡生蛋，是不是因为我们的企业本身太习惯依赖这些所谓的低税低薪的一个模式，所以我根本就不需要再去做，因为研发它有风险，我必须做产业转型，我也有高风险。那既然我现在守成就可以有钱赚，或者是又可以，我何必要去转头那样？所以我们认为就是说，要摆脱整个台湾的产业停滞这样的一个不成长的一个状况，某种程度我们必须要让这个企业对于这个所谓低税跟低薪的这个依赖能够降低，摆脱，对，才有办法。就是说，其实坦白来讲，企业也要淘汰某种程度不适合的，或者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的企业，我们为什么一定要留着呢？某种程度淘汰之后，我们政府再透过资源的有效配给，反而能够鼓励更多的企业能够提高它的所谓对雇佣员工的一个能量。在接空运之前，我先问一下董小姐，请问一下，您觉得多少钱是你比较可以接受的？如果在台北生活的话，应该3万块差不多，就是还有可以买保险啊，然后可以稍微做一点投资理财什么的，还可以继续寄钱给家人。对，好，那个理事长，我们从这个角度来努力好不好？3万块钱好不好？好，那我们接一下口音，来，大家加油了。新竹的许先生你好，喂，是，请说。主持人你好，吴小姐你好，是你好，龚总你好，你和我的年纪也差不多了哈，
你生错时生对时代了、时代是生对的哦。民国69年的时候，我的底薪就有7000块钱了，哦，70年5月的话，我就有13000了，哦，那时候一碗面呢是5块钱，现在的一碗面是多少钱？那个不能比的东西，所以讲说，这个现在物价这么高嘛，应当该调的要调嘛。你说现在中国大陆，哦，广东省5000块人民币包吃包住，啊、哦，我的同学在那边，哦，他要回来，而且现在谈那个服贸的问题，哦，还没有回来，所以讲说，年轻人，哦，不要被人家恐吓，所以我们呢、啊，现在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转型，是否可以用观光的呢？好，就是建议用官方的力量，看能不能让产业做一些转型，或是提升这样薪资。再看到的是，再听到的是高雄的陈先，陈先你好，请说。喂，是那个哈、哦，那个什么工资那个底薪哦，那个分台北南北那个万万不可啦。嗯，你这个例子一开的话哈、哦，那公务人员他也有样学样啊。哎、欸，我台北的薪水那个生活费用高，我老师啊、军人啊、什么公务人也要，哎、欸，以后你调南部3%，我要4%，这个行不通的啦。这个以后抗争更多了，天下大乱了，没有一国两制这样。那以后公务人有样学样，他南北部的也要调高啊。哦，那南部一国多制了啊，这个。好，台北的陈先，陈先你好，请说。喂，哎、欸，大家好。是，哎、欸，这个大家都知道说，应该让产业转型升级什么什么的哈。那我们看跟其他的国家，哦，人家政府是花了多少的心血，花了多少精力去培养人才，那我们的教育，大学教育都是乱七八糟的哈。那这个刚刚那个劳动部的观点，就是说前几天提出来说什么要制定什么什么这个南北的。不同区域的这个最低的什么生活什么什么东东哦，我今天讲一下不客气的话，这个劳动部的观点是没有事可以做，是不是啊？哈，台湾你比美国、比加拿大、比日本、比大陆，他们随便一个省都比台湾大好几倍啊。那台湾现在讲说什么一日生活圈，对不对啊？没有什么其他。可以就是说帮助劳工的事情可以去考虑可以去思考，不是说我随便丢个议题出来然后表示我在做事然后我们大家都来讨论，我真的很无聊是吧？好，谢谢你。我想也是希望能够再提升一下工资的水准了。好，来三重的蔡先生，蔡先生你好，请说。我讲台语啦。好，请关于他对我听的是家里这个何先生在讲，嗯，我感觉那以我现在听到这句话，我50年前来台北啦吼，一口饭天我食一天的做生活费啦。即句你讲即句话实在足不对的啦。你即句一个月赚无30000块，卖讲踮台北，踮台北关你足歹过安尼，你要租厝呢？吼，拢卖娶某，拢卖生囝啦。吼，所以你今仔不管你是做董事长，吼，还是讲你是伫咧担任这高官，吼。你这个问题，你唔着考虑下一代要安怎过？恁好嘅人对下一代哪影响？恁恁佫食三代人嘛袂了啊？哦，对不对？好，感谢你，嘿，谢谢。好，这个董小姐一直在点头哈。那30000块是她最起码的心声了，最起码的一些需求。我们再来看一下，好，我们应该有一些政策跟手段，希望企业能够加薪。我们来看一看，目前在企业加薪的部分，到底有什么样的期待跟工具？政府怎么做呢？看一下。为了鼓励企业加薪，并且将获利回馈员工，金管会和证交所将在8月底推出高薪指数，公布100家有适度调薪的公司成分股，作为市场投资标的。也有立委建议，政府应该公布低薪公司名单。对此，金管会主委曾明忠指出，不排除严拟退出。大方向我赞成，但是要怎么公布，在哪里公布，公布的标准什么，这一部分我会进一步来研议。如何鼓励企业加薪？新北市长朱立伦则在抛出企业不加薪就要多缴税。朱立伦表示，多数民意认为财富分配不公，因此鼓励企业老板赚钱后要与员工分享，不是多加薪就是多加税。把它重新调整为，只要愿意多给员工加薪，多照顾员工的话，才给予鼓励。我觉得这也是一个方法。简单的讲，就是企业希望
多加薪，然后否则的话就多缴税。大学生拿22000，是如果我集团有是我的耻辱，我同意。台湾的很多大学生去拿22000薪水，是台湾整个社会要加油的。在这一波基本工资的议题讨论中，日前指出若有公司薪水只有22K， 愿意将公司买下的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则说，将提高所有企业的薪水，作业员至少26K 起跳。好，究竟26K 够不够？我想董同学可能还是觉得不太够，3万块他认为是在台北市生活的一个基本的一个要求。我们再来看一下政府究竟鼓励企业加薪，目前推出了什么样的手段。首先我们看到金管会他说高薪100指数，就是说啊，这些有上市公司盈余回馈给员工的这100家企业呢，我们就来定一个指数，然后呢要公布这些没有调薪或者是低薪的企业，各个产业挑出前三名啊。劳动部的部分呢是要采用，就是说简单说就是跟刚刚的概念一样，你只要是跟政府单位有进行采购或者是雇佣关系等等，我们就给你一些加薪，给你一些评分。到时候呢，在采购的时候，我们就可能会用优先的这个采购，让你优先权来可以得标这样的一种方式。再来看一下是经济部的部分，打算是要来修法。说法呢，就是透过公司法的部分，就是强迫企业在有获利的时候，员工可以领取一定的薪酬作为红利。那么目前6月份会在立法院审查，这个大概还是有一些难度。那么还有一个就是租税的一些措施，不过这需要跨部会的协商。那么很妙的是呢，这个财政部是说，他们目前并没有做一些减薪的手段，只是说如果企业呢，他增加员工聘用的时候呢，他会在列报这个薪资费用的时候给予一些加成的一些作用，但是一切都还在研拟修法当中。不过我想技术你跟我们评论一下，究竟企业用这种带头的方式来政府部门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做妥不妥当？其实我们刚刚从整个资料来看呢，我们其实只看到一个现象，就是说还是鼓励的状态。那某种程度来讲，刚刚肖老师有讲，你胡萝卜跟棍子你必须要同时实行。像比如说企业，如果我们金管会只公布所谓的低薪企业，那如果企业它脸皮厚一点的话，它其实 你也无所谓嘛。好，那我认为其实政府真的有它的所谓的工作具手段。我举一个实际的例子，好，你如果遇到这样的企业，很简单，我们一年包括劳退，我们的劳保基金在整个股市上其实掌握非常非常大的资源。如果我们其实可以依照，就是如果你不愿意提高薪资的话，某种程度我是给你排除在我的护盘范围之外的，这对企业来讲是会有压力的。好，某种程度这也是符合我们一直在强调的所谓的企业的社会责任。本来嘛，这个东西你既然要用所谓的劳工的血汗钱去帮你护盘，那你应该也是要回馈给劳工。好，那我们再来看，就其实我们政府一直停留在所谓你只要怎么样我就给你租税优惠，还是不断的停留在租税优惠的这样概念。台湾的租税优惠已经是全世界最低了，我都不知道说早晚这样子降下去的话，台湾还要不要收税。所以政府的思维如果没有办法做根本性的改变，我认为其实这些都只是喊喊口号而已。何理事，强迫企业分配盈余，您赞成这样的做法吗？而且是直接订立修法。实际上所有金管会管得到只管那些股票上市柜，上市上柜公司中小企业的部分大家没办法管，中小企业能赚钱老板也都会分的哈，但是如果不赚钱你一逼着他要提高多高，确实也是很大的困难。那至于这个股票上市上柜的公司，在要上市柜的时候，它的章程里面已经有定员工分红的爬限度了，最少都有2%以上，甚至4%，有的很高了哈，高科技产业到10%、10几%都有。那如果你政府一直要用强制的手段去用，最主要你要看你的产业的竞争力在你的区域经济里面能不能存活。如果在这个区域经济里面你政府搞到很多，搞到都无法存活，那是杀鸡取卵，整个产业崩溃。我认为这个事也是很大的冲击。我们政府现在你想很多事情，我认为鼓励企业跟员工加薪是很应该的，但是你定了好多种法律规定来对付整个企业，那是不知的，全世界没有人这样子做。邱老师，好，两件事情哈。第一个，除了刚刚这个劳动条件这么多的努力之外，我想第一个哈，
刚刚政府这么多的措施里头，我还是强调一件事情，大家刚刚都提得很清楚了，根本解决之道是产业结构的这个转型，这么多的措施没有提到这件事情，所以经济部回避了他很多该有的责任，该做的事情太长远了，而且工程很庞大，太长远，我们给政府太多年的时间了，你不要说很长远，我们给政府太多的时间，那他某种程度到现在还希望能够像刚刚何理事讲的，比如说要考虑这个在国际间的区域间的竞争这些问题，这个这样的思维其实会有点危险。我要谈的第二件事情就是这样，我们现在到目前为止政府整个的经济政策的走向很大一部分还是要靠出口，我不是说出口不要顾了，但是我们相对而言，我们的政府对于内需这个事情的重视程度实在是太低了哈。就像这个以董小姐为例好了哈，她的薪水如果现在从23000变成30000，我想她大概也存不了什么钱。对，那为什么？但是这个东西很重要，这个就是我谈的。你如果现在台湾非常严重的问题就是薪资的份额占的这个比例，在全世界来讲是相对低的。企业拿出来分给员工的那个比例是相对低的，如果他愿意多拿一点出来，刚刚何理事也提到了，如果我一个月10万，我花5万我很好过了，他一个月3万大概存不了钱，全部都花完，那个刺激消费刺激内需的力量其实是非常非常大，我们政府必须要有一点改变，除了出口的这个顾虑之外，我们怎么样长期而言把内需当作是另外一个驱动成长的这个动力，其实政府必须要从这个角度来思考，如果这个思维不改变，端了这么多的政策，我觉得恐怕还是很难真正做好什么事情。最后的一分钟交给劳动部，到底我们这个目前当中的规划，还有我们可能期待什么时候这个我们真的可以看到高于基本薪资很多很多的这个生活工资呢？简单来说了，其实我对这个企业界啊有一个呼吁了，就是说提升劳工工资应该做正面性的一个思考了，哈，不要老是用成本的观念去做绝对的这个因素啊。所以加薪、减工时，然后促进工作与生活平衡呢，劳资携手合作来创造一个双赢啊，我想是大家所乐见的。好，这个劳资实在不应该是对立的，因为呢是唯有双方携手呢，这个也不是教条了，双方携手呢其实才能创造更大的一些进步跟成长的一些空间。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有话好说，这是一个非常庞大的议题，我们也会持续的关心，也祝你有个愉快的夜晚，我们再会。重要的事情慢慢说，复杂的议题简单说，国内外大事全都说，关键时刻敏感话题会不会能不能都好说。每周一到周三晚间8点到9点，欢迎坐着躺着走过路过公视频道，吴欣平一起和您有话好说。全职保姆真难当，爷奶带孙好痛苦。认为长辈有义务要帮你带孩子吗？因为我觉得我妈妈带小孩，我非常的放心。刚开始是一生的时候，小孩住在我那边，24小时带。那个时候我吃不下，睡不着。为了他，我还去学保姆。他爸爸说你要带，自己出来带哦，我是不带的哦。真的，女儿说我们都打走了，你现在会习惯吗？这四个非常喜欢，快点接走。今天晚上9点，爸妈熊很大。2014公视网络商城好事成双，买红标商品就送绿标商品，买一送一，买二送二，买三送三，多买多送哦。3、4、5月份儿童青少年当家做主，加倍送礼，妈妈乐开心。你是真的圣诞老公公啊！最优质的影音商品就在公视网络商城。像他这样的文人，在文革根本是个反动分子。这个大时代啊，一阵狂风啊，把我吹到绝缘里了。我觉得他很精明，他写诗好像烈士补天。自从接种佛法以后，心诚笃诚，若欲相加，只需。Looks like he received almost a dozen missed calls just prior to the shooting. Whoever called that victim might still be there. We'll
time he had been calling me Loretta. Thought I'd come by and squall. Chucky? What? And the owner of the second cell phone from our crime scene was dating your suspect? Yep. 重返犯罪现场第十一季，今天晚上11点，公视频道首播。